当然了，一个王朝获得人们持久的支持，还和他的统治绩效，所谓的德业有关系，也有关系，对吧？我们刚才说的统治有效性也是有关系啊。那么一个大的帝国建立之后，那么这个啊，尽管我们会看到有很多王朝下面，他的皇帝非常糟糕。我们一提到盛唐啊，所谓的唐朝的盛世是吧？唐朝的整个国力非常的强盛，整个的这个王朝治理非常有效。但是你要细说起来，唐朝下的皇帝啊，所以中国的老话有句叫"张唐臭汉"啊，唐是脏的，汉是臭的。你看一下这些皇帝，数一数他们的每个个人，晒一晒他们的生活方式、生活的小节，你会知道就是说非常的肮脏啊。那么这个还有的老话叫做"唐邋遢，宋鼻涕"啊，宋朝人爱哭，唐朝的脏。唐朝的脏，就是因为他们呢受到北方的胡人胡风的影响，他们在两性关系、在男女关系上非常的混乱，叫乱炒菜，是吧？是吧？父子之间呢，这个甚至什么都是乱套的，所以他们这方面呢很混乱，是吧？而且宫廷政变非常的残酷，非常的阴谋，这个非常的可怕。所以你看看李世民，这个夺取政权的时候，杀他的几个弟弟的时候。那么这个甚至都在历史上不回避，那么自己亲生的弟弟，他的鲜血直接的喷洒在他的这个李世民的袍子上，白袍上面洒满了鲜血，这个死的时候惨叫声啊。那么所以呢，我们看看这个除了前面几个皇帝，唐朝的后越来这些皇帝都非常糟糕，可是我们知道提起唐朝，人们还是认为是中国文化的鼎盛时期，而且生活在唐朝下面大部分人，他们除了后期以外，他们还是非常的自豪的。这个整个国家的治理，整个这个国家的运转机器还是最有效的，啊，最有效的。这就是说呢，他的这个王朝整个的政治体系，它的治理有效。在这样的情况下面，个别统治者他的荒唐，他的无能，都还不足以瓦解动摇这个政权，经得起折腾，所以国家又大，是吧？国家大，底子厚，家底厚，所以经得起折腾，是吧？那么这个，所以你看唐朝后期的皇帝也个个，活得很可怜，很糟糕，都是宦官，我们后面讲都被宦官控制的，有的被皇帝，唐朝的后面有两个皇帝是被宦官毒死的，是吧？那么这个有的当皇帝的人形同囚犯，被软禁起来，见不到人。那么这个皇帝一出来，把大臣吓一跳，像鬼一样的，是吧？头发老长，是吧？这个被实际上被圈禁起来了，是吧？所以这个，那么明朝也是这样的，明朝后来的皇帝也是很糟糕啊。那么这个，所以他们单个的皇帝，有的皇帝抽大烟是吧？有的皇帝有梅毒是吧？有的皇帝呢，多少年这个干什么呢？在家里学木匠，做木匠活是吧？他不上朝，他不干是吧？他不上班。有的皇帝几十年不见不开会，也不开中央委员会，也不更不开政治局常委会，他就在家里就。跟着几个贵妃在一起，或者也不知道干什么，有的是炼丹，有的就追求长生不老啊，炼丹药，有时候吃自己配方把自己吃死了，这样的历史上皇帝很多了，是吧？所以呢，这个稀奇古怪的皇帝很多，那么就是这样的话，明朝维持几百年，它的整个的国家的制度，整个的这个整个的体制制度在运转，所以呢，这个还能够维持几百年，啊。所以这就是一个王朝整体上它的统治有效德业，那么这个导致了人民的支持，甚至我们也可以这样说，在专制国家里面，它也有个好处，就是人民呐，大部分人民群众，他们的政治生活没有被高度的卷入到体制中心，这恰恰也构成了社会稳定的一个重要基础，就是你宫廷内部，你上层再怎么闹。
老百姓呢和他中间有隔离带，啊，不会整个的危及到社会，除非社会发生了大面积的动乱饥荒，人民才被卷入进去，活不下去了。一般情况下面，老百姓隔着一层啊这个围墙，在政治之外，所以政治内部的这些黑暗的东西，这往往才是我们一个是当时的政治精英们才知道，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们今天通过历史记载反而穿透了，是吧？后代人反而看得清楚，当时的人你哪看得清楚呢？啊，歌舞升平，那个时候当然没有电视，但是照样的啊，每天都是京城里面，是吧？皇帝好像都在像模像样的在治理国家，一个仁慈的皇帝在治理的国家，待在北京，然后每年照样的，你看看每天都可能有皇帝的圣旨向全国传递，是吧？三年一次的科举考试照样进行，有皇榜，想到皇帝两字还是很激动很兴奋，是吧？但是你哪知道这个皇帝是什么样子呢？所以皇帝关在皇宫里面啊，他胡作非为，实际上跟一般老百姓呢并不太清楚啊，所以政治的这种隔离啊，也使得就是说呢，这个人民实际上，我后面在某些地方还会谈到，人民呢在一个不封闭的政治下面，实际上只要政治的基本的象征系统维持，那么政治就可以维持。所以咱们也可以说，在一个非民主制一个不民主的非民主的政治下面，象征治理其实很重要。只要能够不把这个把戏戳穿，只要大家这个游戏还继续玩下去啊，那么实际上政治就可以维持啊。所以呢这个那你除非有的这个皇帝啊太离谱了啊，他这个游戏他这个演他不演了，这场戏他不愿意演了，他把它戳穿了，对不对？就像演员演着演着忽然把行头一丢不干了，这个戏剧就这个游戏就没法玩了。所以也有的皇帝，因此我们看也有不守规矩的皇帝，像明朝的正德皇帝明武宗，他就属于不守规矩，是吧？不守规矩，当了皇帝，他在宫里面待不住，他自己跑了，是吧？带着几个人，把自己封为什么威武大将军。当皇帝不干了，把自己封一个将军，然后带几个人骑着马，偷偷的晚上溜出京城，他要建功立业，跑到北方去打蒙古人去了。第二天一早呢起来一看，大臣们觉得皇帝不见了，所以一帮人这下不得了啊，成千上万的人到这出去啊，到了长城外面追皇帝去，也是吧？所以这个游戏就戳穿了。所以明武宗他是一个另类啊，精力旺盛也好，不按牌理出牌，结果呢这就是说啊，那么就是所以那么他要被这个体制要拉回来，要重新规训他啊。所以这就是我们说这个一个稍微的有点题外话，就是说呢，远离政治的一个普通的民众，你只要这个王朝这个政权维持起码的统治，甚至象征的统治，老百姓能够维持他们的正常生活，这个国家就能够呢得到支持，就能够维持，就有一定的合法性基础啊。那么这三种啊，还有一种呢就是，那么就是君主个人的权利的合法性啊，就是我们这里面要讨论的中心问题。君主权利的个人合法性和这个前面两者既有联系又有区别啊，因为呢我们可以看出来，前面两种合法性呢，是吧？它是后面的基础啊。一个政权下的君主，他之所以得到支持，当然大前提是因为大家都认同这个帝制，那么其次都认同这个王朝统治，你这个江山这个政权大家都接受，然后呢再来他还有他个人的一些条件，是吧？我们后面要讨论的他的个人的禀赋，他是按照什么程序，按照什么身份取得位置的啊。所以呢这个呢他们之间呢有联系又有区别，是吧？那么体系的合法性，王朝的合法性，它是这个君权个人的君主个人权利合法性的前提。但是呢有时候呢一个好的君主啊这又有点像我们前面讨论的制度主义啊。制度主义下面我们是一个应该说制度结构是比较重要的，但是呢君主个人的行为反过来也会影响到制度和结构。一个君主个人的禀赋
个人的努力也会那么强化增强他所处的这个王朝的合法性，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历代一些政权之所以被人称为是正统正宗，往往又是跟这个王朝他有几个好的开国者啊，有几个贤明的啊君主有关系。所以我们说这个王朝比较啊合乎正统啊，所以这是既有联系又有区别，有时候甚至互相转移啊，互相渗透，对不对？这个有这样的情况啊。所以这个我们在历史上会看到有些皇帝自己很无能很无用，但是我的祖宗好，是吧？所以尤其到了末代时期，一些皇帝面临着被废黜他的江山啊，要顶格转移的时候，他就会辩护，或者忠于这个王朝大臣就会辩护，意思说虽然这个皇帝不怎么样，但是我们的祖先很好。所以个人的力量对这个王朝的政治结构政治统治它的维持也还是有作用的啊，也是有很大作用啊。那么这是我们对于这个中国传统政治合法性的层次那么区分。那么我们个人认为呢，最有可分析性的还是君权个人，因为政治体系的合法性几千年没有变化，是吧？王朝的合法性，那么它最后呢又要落实到君权个人的合法性啊。所以呢讨论君主个人合法性，它呢最有解释力，对政治统治合法性最有代表性啊。那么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在明了了我们的研究对象之后，我们还要进一步分析中国传统政治合法性，乃至于我认为整个的政治合法性的分析，它里面的核心问题，我们究竟研究合法性到底要具体的研究到什么程度啊。这里我想插开一句说一下，我们很多同学做论文啊，对你的研究问题不清楚，或者叫问题意识不清楚吧。我们往往错误地以为选择了一个题目，选择了一个研究方向，一个领域，就以为抓住了问题。那么往往我们不知道，其实在这个题目下面，在这个大的问题下面，你还要进一步的聚焦，进一步的把它呈现梳理出来，你要研究的问题，本文的真正的问题，你要把它分解清楚了，你最后的这个分析单位，你要把你的最后的分析单位，最后的那个问题，具体的问题找到之后，才叫做有了真问题了。以我们这个分析为例，我们讨论合法性问题，从大的方面，这还不是问题，这太大了。显然我这里不处理，我们不是处理一般的合法性问题。好，我们讨论中国古代的中国传统政治的合法性问题还太大了，在这个政治下面有很多方向。我刚才讲了传统政治合法性问题，从它的层次上，从它的范围上看，你可以至少在逻辑上你可以分析整个的专制政治的合法性，专制政治体系的合法性，你也可以分析一个政权一个王朝的合法性，你还可以分析一个君主具体的君主的合法性，所以这个范围要进一步的锁定。好，现在我们锁定了以后，即使锁定了到最低层次，我们还要进一步分析，分析合法性到底要分析什么问题，合法性的实质是什么问题，进一步的去问。找到了这个问题以后，才是抓住了你的问题，你的问题意识才是清楚的，你的分析对象才是真正的确立的啊。所以那么我在另外的课堂上曾经讨论过这样的问题，那么
一个硕士论文，一个博士论文，它的问题的引入，问题的提出和问题的引入至关重要。你清楚了你的问题了，你就自然会知道，甚至当你清楚了问题以后，你的方法才会出来。你的问题是什么问题，你当然会寻找适当的解决问题的路径方法，是吧？就像你登山，你只有确定最后确定了哪个山头，你光说我登珞珈山，登珞珈山你登吧，你怎么登啊？你不没法登。你说我登珞珈山，你登的试试看，你要具体登了，从南面登还是北边登，你是登到那个水塔那里，你还是登到哪里，你到了这一步，你才是完成有意义的登山过程。你光说我登珞珈山，你登一辈子你也上不去。这就是我们研究一个问题，好，所以我们经常说，一个同学你研究什么，我研究好人民代表大会制度，这个里面哪个层次的，全国人大还是地方人大，人民代表大会制度里面又有很多问题，你研究哪个方面的问题，你把你的问题弄清楚了，哎，你想这也同时也就意味着你的独特的研究角度出来了，你的研究方法也就出来了，因为你的目标，你的问题不同，就决定你的方法不同，是吧？我要登那个水塔，那我可能从东山头这个地方上去最近。登水塔，我要到北京，我可能现在走京广线最近。我再绕到上海，那除非有病了。你明确了你到北京，你当然会选择从京广线，在武汉，你不会绕到广州去。目标问题锁定了之后，它就蕴含了你的方法。所以我们很多同学对于自己的问题没做进一步的澄清、批判、反思，缺乏这样一个引入过程，不知道你的问题是什么，笼统的，所以你就会看到他写文章，由于太泛太大，问题找不准，他的文章结构就是乱的，他到底写什么呢？不知道啊，这一章写这个，那一章写那，他没有逻辑关系。有了问题就有方法，有了问题有方法就有逻辑，是不是啊？它是层层相扣的啊。所以我们这个问题也是这样的，我们前面讨论它的概念，讨论它的具体范围以后，我们还要进一步讨论我们的问题是什么。当然大的问题，大的领域是合法性研究，大你也可以说到了这一步是有问题了，这问题似是而非，还没有到真正的你的问题。中国，我要研究中国传统中国的这个君帝制中国的这种合法性，君权合法性，这是我的这个问题。但这个问题还要分解，还要变成操作化的可行的问题。